还得当中那啥热。这黑的啥玩意儿？别跑！龙卷风，呜呜的，呜呜瓦开了啊！给放大点。完里头直爆炸。龙卷风一柱冲天。全是，哎，都成，哎呦我的妈！咔咔的电火，谢谢。说这三驴子直接都刮倒了，我的天！咱这来的，我都冒火了，这不看着吗？啊，都爆了，这不看着吗？地上打的啥？过天了，赶紧开车去，可别车了。快看，别踩，这他妈纯龙卷风干多高了？干天上了，冲天了啊！冲天了，大龙卷风！这来的？这他妈瞅阜新冲天龙卷风啊！哎呦，这板的。
这电线啥全爆了，公共的全闪电哈。对。啊，别往这边刮呀，好像一个伤着人都行。刚才比这大。我刚才我想开门出去贴那个去，我一看起风了。我靠，这是要过的呀！我感觉像啊。要没了。这咋的了？看这大草杆都飞出来了，看把这楼砸的，厉害不？这得有10几吨的大草杆，看这楼砸的，从车辆单元里头飞出来的，看那家伙。这楼地了。这龙卷风，这家伙，坐车进来了吗？进来了，里边还一家，大夫，那边还有一个。谁接一把来？我上那边穿那个。那这边谁接一把是？你赶紧把这个挪了。我在乎在哪儿呢？不让给我。啥行是吗？没人了，上车这哪个来的？过不来。给我上那边看一眼。这边还有吗？都给消毒啊！这边还有吗？过不去呀，反正都有打血清吧，大夫。有人吗？那边？现在咱有了吧？这边连5个大伙。你那贴的贴那儿了，不贴那儿都完了，损失严重了，小狗都砸死了。全部录下来呀！妈，这瞅热闹。来人了。啊！我现在都搁那倒着，不是，到都结着呢，不让进。